游览车在医院前待命，准备送医院的工作人员到居家隔离地点。17号晚间，高雄凤山区的仁惠妇幼医院传出一名60多岁的男性员工确诊。由于这名员工8号曾经到台北市万华区活动，10号发病，因此卫生局启动院内清零计划，希望在天亮前清零，把院内感染危机降到最低。因为这个医院里面最主要是有39床的呼吸照顾病床，那其他有55位员工，那这部分，跟市长报告之后，那市长下令，在今天晚上完成我们的整个清零计划。这名员工10号发病后，每天都有到医院上班，而且足迹到过医院多个楼层。卫生局研判院内感染风险高。50位员工17号晚间都召回采检，并进行居家隔离。住院病人39人则采检安置后送到负压隔离病房。医院清空后将会全面消毒，预计最快6月上旬才可恢复重新启用。我们的相关的一个病患的安置，以及我们整个我们医护人员、工作人员的一些相关的一些后续的安置，这个都会安排好。那全部都是在今天晚上完成采检，所以明天早上会给各位一个报告，有关于这些采检的结果。卫生局清零计划框列接触者，第一圈医院工作人员跟住院病患总计采检居家隔离94人，第二圈则是从5月7号到17号进出过医院的外包商跟家属等，初步掌握43人。17号晚间通知采检，采检结果出入前不可外出。第三圈则是5月7号到17号门诊就医的民众及家属，18号通知采检，同样在采检结果出入前不可外出。原视新闻综合报道。